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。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1月26号，澳洲的国庆日 ，Australia Day。我真的超兴奋，我昨天晚上根本睡不着，然后呢，还带了这个，它还有一个国旗，我还有一个大国旗，就是在台湾买的，一个200块，然后就很大，超大，然后真的很兴奋。然后今天要去游行，对，真的兴奋。游行见，拜拜。游行结束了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在 Outlet 逛一下，等一下晚上要看烟火。
现在到了要举办烟火的地方，就是这个港口，就后面就是这个港口。等一下晚上9点的时候会有烟火，对，超期待的哦。哦，真的快冷死了，真的没有在开玩笑的。根本是台湾的冬天，这边是夏天哦，南半球哎，哦，好冷的。但这边还是很漂亮。跟大家说一件超悲惨的事情，就是呢，烟火被取消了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是因为森林大火的关系。然后呢，我就从6点等到9点，然后在那边吹风，快冷死了。然后结果就取消了，我还等到倒数2分钟，哦，真的是超级无敌烦哦，我快冷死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那个搭车的人实在太多，我打算走路回家，说不定比较快。对，这是一个好选择，对吧？我也觉得，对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还有订阅我的频道。今天是澳洲国庆日，我很开心，耶！大家晚安，拜拜。